手上很灵的止咳点，5分钟见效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手上很灵的止咳点。尤其疫情下，如何止咳也是一个十分急需解决的问题。每个人都体验过咳嗽，咳嗽可大可小，轻微的感冒也可能咳嗽，严重的如肺炎也可能咳嗽。有的是干咳，有的则会咳出痰来，有的甚至还会咳出血来。有的咳嗽持续一阵子，自然就好了，而有的咳嗽则会折磨人多少年。我的第一期水波蛋视频就介绍我母亲30多年的干咳，水波蛋对她没有明显改善。后来发现她干咳问题的根源，用对症的办法取得很好的治疗效果。以后会专门做一期讲一讲。咳嗽是典型的肺系统疾病，我们在水波蛋第3期视频中说过，肺是脏腑之华盖，它就像一把大伞盖，高高的盖着人体的其他脏腑，所以功能和地位都很重要。有时我们在公共场所，在上课，在图书馆，或者参加会议，安静的环境里，你却咳嗽停不下来，很麻烦，也让人感到很尴尬，甚至影响正常工作和学习。我学习和实践多年，发现有一个好方法可以快速止咳，已经在自己、同事、家人、朋友，甚至老板身上实践过，那就是手上的止咳点。实践说，有一次，老板在所有员工每个月的例行会议上，剧烈咳嗽不止，开场白也没有办法说。同事们说吃一点瑞士香草做的止咳糖 Ricola， 老板说已经吃了好多，没有效果。我问他是否愿意让我来试试按摩穴位，他说好的。我就在他一边做开场白说话时，给他按摩手上止咳穴，5分钟就停了。大家称奇，老板和同事会后都来学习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具体位置。止咳点在手，手上一共有2个止咳点，即手掌上有1个，手背上与之对应的地方还有1个。具体位置见图，掌心向上，掌心上食指和中指之间向下一点，按着痛就多按几下，或按着持续时间长一点，也可以用刮痧板一脚点按。手背上与之对应的地方还有1个，我常常用另外一只手的大拇指和食指在手背和手掌上同时按压它们，5分钟见效。希望大家学会这个止咳点，关键时候可以起止咳作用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